看到没有？路上站了一群鹅。他们是一个在水里的吧？他们会被我们吓到。我觉得应该是他们会来捉我们。好大只！哎，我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看到鹅哎。不是鹅啦，鸭子应该没有打死。哈哈哈哈！哎呦喂！好大声！但是你以为大学的生活这么简单吗？告诉你，不，因为我才来学校没有几天，我就发烧了，于是我就被安排到了一间单人房，长这个样子，非常的不错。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房间，这里是书桌，然后是床，对，单人，虽然它也是有上下铺啦，but这边就我一个人住，对，然后要等到我退烧之后，才可以回去跟我的室友们一起住。好，那讲一下这个房间里面比较特别的地方。首先就是我有独立卫浴，因为我发烧，不能跟大家一起共用公共的厕所、浴室。然后再来就是你看这个楼梯看似平平无奇，但实际上它是可以打开的，打开来是可以放东西的。啊，我原本住的宿舍它就没有这个东西。然后这边的采光非常的好，对，我每天早上都是被晒的，你看这地上都是阳光。对了，还要补充一点，就是我昨天去看完医生之后回来，学校有让我做家用快筛，我的快筛是阴性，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，但是大家也要记得保重自己的身体，对。好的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。2个礼拜过后要记得来哦，还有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留言。我是英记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